来吧，新玩具！今天我们来玩 G1 工作室出品的这一款海皇波塞冬，其实也就是泰坦级铁甲龙的一个缩小版本了。先来看一下基地形态啊，整体的一个占地面积，其实摊开了还是不小的，尺寸基本上在65公分左右，前后到轨道的长度也将近60公分了。官方的原始设计啊，其实所谓有3个跑道就能称之为基地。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一次的 G1 修改了哪些地方。首先，官方原版带的那个紫色可变形小车取消掉了，本体部分修改的也并不多吧，基地形态也和之前的看的大差不差。然后我们来把它变成飞船形态，把这些跑道都收起来，腿并齐。变形结构和之前的版本如出一辙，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分。这个地方同样有做扣子，但是我觉得啊，现在手上的这个样板插扣这里还是有一些松，这里的公差应该再调整一下。第二点，这个肩炮其实它是一个左右同模的，这里边是个盖子啊，可以左右的都抠开。然后这里带一个钥匙孔，但是呢，这个圈啊插上去以后并不是很紧，这样去堵螺丝的位置啊，但是你毕竟是要插到这个孔里边，然后进行旋转的，而这个时候呢，你再拔下来，就会把这个扣子脱开。所以啊，这也是一个挺难抉择的地方，因为这里边啊有弹射的机构，炮里边是带弹簧的，可以用一个钩子锁定住。所以这一块圆环部位啊，我觉得也应该再做的紧一点，你还不能把它完全粘死了。粘死以后，如果想要自己调整或者维修中间的弹射机构的话，这个地方就不好拆开了。再有一处，在旋转过来脖子的时候啊，根部这里会出现2个特别明显的缩胶，这块很严重。已经缩出来一个洞，厂家那边反馈呢，因为这个是目前刚组装出来的评测样板，所以并非最终大货的品质啊。到时候他们会注意一下这个地方，大家拿到手以后也可以检查一下这里有没有修正。于是这个所谓的战舰形态也是很简单的变完了，前方这里的盖子可以根据双关节打开，其实还挺像一个龙头的张嘴的造型啊。也是之前看他们发官图拍照的时候，专门把这边做成了头，倒着变成那个恐龙的形态，也是为了规避一些不必要的麻烦吧。但是打开嘴以后也发现，这玩意儿这边这个卷边了，看没？这有一钩，因为也是样板件嘛，散件运输的过程中可能遭受到了一些挤压。中间这里的贯通舱室是保留的，身上这些面板刻线做的还是挺漂亮的，毕竟官方原版的那个铁甲龙这块做的就很精彩。而且我们可以把2个小翅膀打开，就可以变成力大专飞模式。最后我们也是来看铁甲龙的龙形，先把这2块翻转过来，小翅膀收回，这一块完全的贴合。这个关节处的弹簧钩子这是有所保留的，控制了上下的锁和前后这里腿部的锁，压着这一块缩进去。你看上面那个炮又掉了，把腿部卡回来。这里的齿轮关节有保留，但是好像也是那种很大的齿牙。官方原版的那个大铁甲龙好像这一块齿牙磨损的会特别严重，这个目前看起来还行。脚尖打开，中间的支撑棍子打开，小臂的面板翻下来，爪子抠出，指头这里的活动关节都是有所保留的。左右都变形完成，把脑袋顺着下巴这里先往出拉，头张开嘴，再往外翻，180度旋转过来，头上这一块透明的零件抠起来，变成脚，然后联动伸出这种银色涂装的小炮，最后把尾巴向后弯折，跟官方原版的变形结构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啊。就是现在我真的想把这个盖子粘死了，在变形的过程中总掉啊，挺烦人的。造型方面非常的漂亮，这可能就是官方在美工方面所做出的一些底蕴感觉吧。用料材质上面尚可，而且在这个料子把玩过程中摸起来的这个手感韧性还是做得不错的。但是在做工方面，除了这些卡扣的松紧度要调整之外，看这上边这些
飞边、水口剪切的都不是很干净。还有刚才我们在这块面板下方看到的缩胶现象和这些插孔的一些松紧度啊，希望在大货的时候能得以解决。官方泰坦铁甲龙这个模具啊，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应该是诞生于天元时期吧，在那个年代啊，称之为 Septon 人人砍头计划，基本上全给你做成了头领战士。所以铁甲龙当时有一个噱头，就是嘴巴这里有一个洞。它可以把那些头领战士的小人和天元小人全部吞到肚子里去，然后这里有一个盖子可以打开，那样去互动的一些玩法形式吧。这一回G1的铁甲龙缩小了之后就没有和头领互动这一条了，整个把嗓子眼儿堵了起来，肚子这盖子也打不开了，反而是它这回加了个灯，开关在脑袋侧面这里按一下，嘴巴里边会发出紫色的光芒。其实效果还是不错的啊，挺好看的。而且舌头这一块做成的炮也使用了透明零件的材质来透光。安装电池需要3节 LR41，电池仓在咽喉部位拧开这颗螺丝，变成龙形头至尾，差不多45公分左右。完全站直后到头顶的角差不多在37公分。所以这个尺寸如果是配目前主流小比例的魔方 NA 这样的尺寸来说啊，看起来就小了很多。但如果是配目前吴医生的极小系列，看起来就差不多了。所以也是看你怎么玩。如果你的主要藏品是吴医生这种极小系列的话，给他们配一套合适的基地金刚摆在那里的效果应该会非常不错吧。那么得嘞，这期G1工作室的海皇波塞冬铁甲龙就是这样了。